最迷你的空拍机。好，这小孩可以玩，因为它这个防撞装置啊，然后这个可以下载 APP， APP 我就不介绍了。如果成为我的尊贵的顾客的话，我会介绍给你怎么用。就测试给大家看啊，这是有摄像头的啊，荧幕动一下，好，让它哔一声，我们就可以对屏了。直接往上飞，好，稳定度看一下，哇，干嘛呀？它有看风哦。 稳定度非常好，来3，好吧？室内测试已经没什么了啦，你讲不要往后讲。没电，换电池，马上换电池。来啊，起码8处理啦，810老元啦，8百公尺个8等啊，你买无啦？啊，你买无？我想飞得更高。哎，你们先说，你要买吗？包鬼。 啊，所以买遥控飞机要找谁？如何购买商品？打开了的主页画面，找到上方的加好友，点击搜寻，输入官方赖的 ID 小老鼠 IK7777，按加入，就可以跳转到我们的官方赖了。从官方赖可以点选单加入进社群，从选单中点击私群，这样就成功进来社群啦。